谁人无得到一切的渴求？谁人无功于心计的理由？平凡人生，天真过后要怎么走？如何从委曲中再相信人？谁无狂想不可告人？难忘时光，必须散尽，留下我。快乐时抱着时，那时至死不渝朋友。决裂时，你为何以为再拖一回？还有时候，即使多风光都要清醒，有几多掌声也是孤清。你只可听到我大笑声，哭泣也未放聲，講不出聲，講不出聲，任由自己半夜驚醒。我只不過偶爾受了驚，於是才遺忘本性。不是吧？我想贴500块也不行。快一点儿！先生，不好意思，我户头差2块5毛才能提出500块，现在银行又关门了，你可不可以帮我一个忙啊？我现在马上给你2块5，你待会儿从你户头给我过2块5。很快，这样吧，你先抄下我户头号码。小姐，不提款就走开！这么大的人连500块也没有，嘿，走开！就这400块。请问有什么可以下了？请问这手机能卖多少钱啊？这手机啊，最多500。啊，不是吧？这手机我才买了几个月，镜头、MP3都有，怎么可能值500块这么少啊？小姐，手机一出，价钱就跌了，差不多了。500块卖不卖？那我不卖了。那算了。老板，请问这手机值多少钱啊？这不，我给你1000块。不过呢，我要先检查一下。你也知道，这么看也不知道里面有没有坏。对的，你先检查一下。哇，你手机摔过，还进了水，底板有点坏 ，IC 也有问题。你这部手机，我最多也就给你300块钱。300块啊？那我不卖了。哦，不卖就算了。你不给我安装好啊？不包安装，不卖就走吧。老板，帮我看看。算了，300就300吧。快给钱啊！等等啊，小哥。哦。真亏了。唐詹呢？咦，怎么你又来骗钱啊？怎么又是你啊？对不起，唐先生，我真的没有能力马上把钱还给你。这里有700块，你先拿着，其余的我再想办法。700块，赵文可爱又来装有信用，借了3万还700，利息都不够，你说像不像话？你就这样还700块，到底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？还不是来演戏博同情？反正你先收下这700块。哎呀，你认识人也可以啊，钱也不还，放下这么一点就走了，还发脾气，真不要脸。快点啊！哎，小妞，又来干嘛？怎么不拿那只猫来博取同情啊？唐真，我不是不想还钱，但是我真的没有能力马上把钱还给你。我回家找遍全家。那这里有3张饼卡，2张超市50块现金券，11张1块4的邮票，还有一张八达通卡，里面还有75块8，加上50块押金，也就是125块8。还有。之前你给我这2包碎干贝，你说值500块的，
加上我之前给你那700块，一共是1600。真没见过像你这样的人啊！一张嘴就像计算机一样。你不用说了，我知道是不够，我还欠你28400块吗？我连借据也写好了，我问过了，财务公司一般收16厘利息，利息我不会骗你，反正从下个月开始我分12期还，这里写的清清楚楚，我连名字也签好了。如果你还是不放心，你听着，我正在城市大学夜校读法律，这些是我的法律书，很贵的，现在也给你做抵押。我不是放高利贷的，你给我这些东西也没用啊。我要户头号码。你放心，我说得出做得到，以后一到期我就会给你入钱，拜托你不要再到处说我。这什么意思啊？苦肉计啊，向博取同情不用还钱啊。但是不像啊，他刚才的表情很认真啊。喂，波舅舅，他刚才来的时候还说了什么？他说来借猫草啊，其实是找借口，我就叫他下次别拿猫来装可爱来骗人了。就这么多？波舅舅，你还说什么没有？没有，没说什么。波舅舅，我说如果他这么贪钱的话，不如去做刘英，跟北嫂抢生意。哇，波舅舅，这话你也说得出口？怎么可以这么说话呢？哎呀，赶时间啊！我要去东莞的鲍鱼厂看看。哎，没那么快回来啊，不用等我了。哎呀，阿琴，怎么样？还为铺子加你名字的事不开心呐？还在生阿丽的气呢？那我教你一句话啊，你呢，就是门缝里边看人，把人看扁了。你说的这么深奥，我不明白你什么意思。哎呀，你怎么会不明白呀？我当然是说阿丽了。那其实呢，她呀真的不是你想象中那种人。她呢今天早上要去澳门办事，一早就过来找我喝茶。她说有点事跟我商量。哎，她就觉得呢有几句话对你的语气是重了，所以呢她觉得心里很不舒服，非常不好意思。其实也不能怪她，你也知道她一个女人，每天都要出去经营海味生意，还要管理这么多的物业，你说她要不强硬一点怎么行呢？久而久之啊，她那个人呢就变得硬邦邦的了，说话的语气也变得倔脾气了，是不是？他倔脾气也不能冲着我来啊，他把我当店里的伙计啊。是啊，所以他觉得自己不对，所以呢，他就很有诚意的叫我来跟你说一声 sorry， 对不起。对不起也不亲自来说，这叫做有诚意呀。嘿嘿呀，你这是，你知道女人脸皮薄嘛，不好意思说，所以就叫我来了。喂，人家不是光嘴上说啊，还有实际行动的。他跟我建议啊，他说呢，既然毕街那个水果笼那么麻烦，那就不如找2间面积大一点的、人流旺一点的铺子，再加上你的名字。他叫我问问你的意思如何？那是哪2间铺子啊？哦，厉害了！你知道我糊涂啊，他对铺子啊最清楚了。一间呢是在西环市美飞路电车站旁边，你一听那个地方就知道那里旺了。另外一间更厉害啊，洗衣街，可以称之为旺角中之旺铺。真是他提议的吗？当然是了，难道我闲着没事瞎编呢？无缘无故给他加分啊？干什么？是不是？偷笑！哈哈哈哈！哎，安利，姐夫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专程来找你的，有事跟你商量。什么事这么紧张？回家再说。当然紧张啦，就是为了你跟阿琴的事啊。你不要怪阿琴呐，你知道他那个人说话不经大脑。算了，我明白。安利，是这么回事。我知道你呢，为了我们这个家，为了海味店，每天都劳碌到处奔波，是很辛苦的。所以我今天专程来等你，就是为了向你道歉。我代表阿琴呢，跟你说声对不起。你也知道啊，阿琴始终是女人，脸皮薄，说不出来。结果还不是让我来说。啊，你就大人不计小人过啊，千万别把这事放心上。对不起。哎呀，行了，姐夫，我说了我没放在心上，我要赶着回店里。哎，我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要跟你说。那是这样的，那上次呢，为了毕街加阿琴的名字那件事呢，弄得大家都这么不开心。
那我现在就在想，不如索性另外找2间加上阿琴的名字，那你也不用麻烦，他也开心了，不就刀切豆腐两面光了，对吧？我想好了2间，一间就是市美飞路那间，一间是洗衣街那间，纯粹是我个人的意思，但是你大姐已经同意了。这不就行了？照你的意思做。哎，不是，我意思是想说啊，当是你的意思提出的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为什么？明明是你提议的，为什么要说是我呢？为了这件事，他心里现在还有根刺，你知道了，一家人最忌讳的就是心里有根刺，所以我就想，尽量想办法拔掉它，你明白吗？真的，阿丽，为了你们俩吵架的事啊，我几天没睡了，辗转反侧，彻夜。行了，姐夫，我明白你的苦心，你想让我做一次好人吗？你说怎么样就怎么样。我提议就我提议吧。哎呀，阿丽呀，最明白事理的人就是你了。嘿嘿嘿。其实呢，我早就已经跟阿琴说了，她一听见呐，哇，马上就变了，还转过脸偷笑，嘿嘿，然后转过来笑眯眯的跟我说，她说既然你这么大方呢，她就一定会谢谢你的，马上自己打电话在御满楼订了位子，说要请你吃顿好的。不用了，姐夫。要，刺拔了吗？要庆祝一下嘛，来个拔刺宴也好啊。你真会开玩笑。好了，我先回店里做事啊。好，不耽误你。喂，记住啊，7点御满楼啊啊！喂，阿丽，哎，还有一件重要的事啊，忘了跟你说了。什么？你呢，经常去澳门公干，你一定不会买特产的。所以这2盒猪耳朵呢，我刚才在码头买的。一会儿呢，你去酒楼，你就送给阿琴，说是你买来送给她的，那她这口气也就消了吗？是不是？嘿，你明白了？这个世界的事啊，花花轿救人抬人，你抬抬我，我也抬抬你，也就是这样嘛。行了，姐夫。阿琴喜欢吃的猪耳朵吗？亏你想得出来，佩服。哎呀，不敢，恩公。喂，今晚呢，你小妈请吃饭啊，1个月1次的家庭聚会啊，准7点御满楼，紧急通告，不许不到。抱抱，我有点事，最近呢就跟同学在谈将来做生意的事，晚上吃饭我不去了。做什么生意这么了不起啊？1个月1次的家庭聚会你不去？如果你不去，就什么生意也不用做了，去店里看着花菇啊、花椒啊，擦擦桌子、扫地的啊，从低做起。抱抱，你这么说也就是独裁专政啊。那你也就是不尊重这个家庭啊！7点准时一定要到，如果不到呢，我不是开玩笑，我真的会生气。哎呀，吃顿饭的浪费你多少时间啊？那妈咪还没回来吗？妈咪不回这个家就不是家了吗？妈咪不回这个家就不用管这个家了吗？去，他一定去，他一定去啊！难道你想学晒鲍鱼啊？他去，一定去就没事喽。马上洗澡啊！洗头、吹头、换衣服 ，OK。馊主意，非要给他一个下马威才搞得定他。哼，小的你就出硬功，大的你就怀柔啊，是不是？小豹啊，不是我自吹自擂啊，略施小计，出一点怀柔政策就搞定你小甘了。那今天晚上大家吃完这顿饭呢，那你丽姨跟小甘心中那根刺呢就拔掉了。你们怎么还没下楼啊？喂，阿琴，哎，快一点啊，该走了。喂，人家现在对你好，你也要对人家好啊。一会儿到了那里啊，就跟人家说几句好话，啊，俗话说得好，花花轿救人抬人，是不是？行啦。我们就要这个最贵的至尊星辉夜宴。好啊，你告诉杨师傅，鲍鱼呢改3头鲍，啊，没问题，唐英。老杨说啊，最近的鲍鱼好啊，我们是做哪行的？当然是我们先吃了，对不对？真的。哦，谢谢。行了，谢谢。阿琴，今天呢，我们吃顿好的，啊，吃完3头鲍呢，我叫官宴，给你润一润、养养颜，好不好？唐人家，你记不记得陈国英跌打馆啊？陈国英跌打馆，市美飞路陈国英跌打馆啊！阿丽是不是提议那间铺子加上我的名字？哦，是啊，那里呢单边铺位，那里的面积很大。
那阿丽是不是还提议把洗衣街68号的铺子加上我的名字啊？是，那里是旺角嘛，那间铺子又大又旺。志欢，我们走。喂，干什么？妈，我们还没吃饭。是啊，小妈，三头豹还没吃呢。就快吃饭了，吃完饭再说。吃了我也不消化呀。哎，行了，你先坐下。哎呀，又怎么了？无缘无故又发什么脾气呀？刚才威廉打电话给我，他帮我查过地震署了啊。市美飞路陈国英跌打馆吗？隔壁就快建屠房了，到时候又脏又臭，铺子就快约满了，陈国英也不续租了，到时候真的是找谁租啊？还有啊，洗衣街68号那个铺子啊，2楼去年失火烧死了人，你还说旺，不就是阴气够旺了？到现在也没租出去。哼，这个女人呐，真是会算计，让她这么一算呐，真是没死错人。不是。不过她机灵，我也不笨。枉你还说她有诚意呢。哼。小妈，你说什么呀？是啊，什么事啊？哎呀，太糊涂了，真是。喂，小豹啊，我真是太糊涂了。喂，我呢是想选2间铺位面积够大的啊，够旺的，就加上你的名字。其实不关阿丽的事啊，她也不知道是哪2间，这是事实啊。我之前问过你1次了，啊？刚才啊，我又当着孩子的面前又问了你2次，一共3次。我问是不是阿丽提议的，你都说是，你还想兜啊？不是，事实是呢，可能是天气太热，不是你听错，就是我说错了。阿丽她真的不知道是哪2间。小豹，那天丽姨来的那天，她也不知道是哪2间的吗？她说叫我选，你也在场啊，是不是？记得吗？记得吧？啊，是啊，小盖，是啊，哎，是不是？你们这2个大豹小豹，不用在这狼狈为奸了，不用再唱双簧了。唐仁贵，你根本就是在说谎。我没，我对得起人，拜得起神。那这样吧，阿丽一会儿就来了，大家当着面说，那就真相大白了，是不是？好啊，那我现在就不走了，我就在这等着他来，问个一清二楚。对了，是吧？一会儿呢，吃完3头豹啊，再吃官宴，一家人大家商量，千万不要有什么误会啊！来，先喝口茶。哎呀，这是说着，哎呀，人有3急，我去方便啊！哎呀。我是非常之聪明的伶俐，听到嘟一声之后，你说话吧。哎呀，有电话也不听，还说聪明。喂，阿丽啊，7点了，怎么还看不见你啊？你一会儿来了呢，千万记得加名字那件事呢，你记得，别说是你提议的。至于什么原因呢，我稍后会给你详细的解释。总之你牢记，来了千万不要承认说那2间铺位是你提议的。OK， 拜拜。丽，不好意思，迟到了。丽呀，丽，来晚了，让你等不好意思。买了你最喜欢吃的东西，别吃太多，会上火的。这么有心啊，居然对我这么好，还买什么礼物？小意思。你最喜欢吃的猪耳朵，澳门买回来的。我不是说这些猪耳朵，我是说你给人家提议的事啊。哦，既然大姐她说加上你的名字，那我就顺便找2间面积大一点的给你啊，怎么样，喜不喜欢？志欢，我们走。先坐下，先坐下。什么事？丽姨啊，我真是服了你了，心悦诚服啊！让你算计过，真是没死错人。你千挑万选，精挑细选，你终于选了2块猪骨头给我啃。哈，这招假仁慈真是绝啊！我不明白你在说什么。我也有很多不明白啊。大姐疼爱我，找2间铺子加上我的名字，你为什么非要诸多阻挠呢？又说这间，又说那间，这么多的废话。这是我们夫妻3个人的事啊，说句不好听的，关你这个闲人屁事啊！
啊，别冲动，别冲动，别冲动。虽然我不知道你生什么气，你又想搞什么花样，但是姐夫他真的很惨，他为了我们俩的事，他每天都睡不着，翻来覆去，左思右想，也是希望我们和解。为什么你还要搞这么多风风雨雨啊？你是不是想弄得家无宁日，你才高兴啊？哈，我当然知道我老公好了，还用你说啊？大姐对我和志欢也很好啊，我们一家人和和睦睦的。我呀，就算做老二啊，也做得不知道多开心呢。只是有些人妒忌我们一家人这么幸福，非要插只手来管我们家的事情。你别越说越离谱啊！我什么时候插手了？我什么时候管你的家事了？哈，那我们志欢啊，上哪间小学啊？是不是我们两口子的事啊？哎呀，算了算了，10几年前的事了，别再提了。是啊，是啊。可是已经憋在我的心里很多年了。那个时候啊，是你出主意，非要上那间什么 St. Kelvin， 说要通宵拿表，还说认识那个神父校长。其实我根本就不喜欢这间野鸡学校，人又杂，太保又多。还有啊，那件鸡屎样的绿校服，我一看见就不顺眼了。为了给你面子，只好硬着头皮让他上这间学校了。结果好了，3年级呢就留级了。是我自己没有好好念书，不关丽姨的事啊。哼，那你考不上一间好学校就心散了，这还不关他的事啊？啊，还有啊，你会考放榜的前一晚上啊，他一直在厅里走来走去，走到天亮啊。哎呀，糟了，不知道志欢他考得好不好呢？他这么说，哼，我志欢这么聪明啊，本来起码有5个 A 的嘛，哎，就是你这么走来走去的给走光了。终于呢，只有2顶头盔，其他科全都不及格，只好重读了。是这小子懒，是这小子懒。是啊，妈，是我懒。啊！你这个臭小子，帮外人说话也不帮你妈，现在谁是你妈啊？你说够了没有？我什么时候把你志欢来管他了？是你自己不会英文 ，ABC 也分不清楚，不会教儿子，只会发脾气。一发脾气呢，就抓着儿子的手这样捏，把他捏死了。他跑到我面前哭啊，我看不过去，我才管的。他不会中文，我亲自给他补习；不会英文，我请老外给他补习。我错在哪儿啊？志欢，你跟他说我错在哪儿了？没有，丽姨，先坐下，别生气。是，消消气，坐下啊，消消气。来坐下啊，别生气，算了。那这么容易就算了？就算我真的不会管教儿子，我们志欢呢也有他爸爸可以管教他，谁用你来管教啊？你这么想管孩子，自己怎么不生一个来管教呢？非要霸着别人的儿子，霸完我儿子还想霸占我们铺子，你什么都想霸着，上辈子欠你的。你又说到哪儿去了？我什么时候霸着铺子了？这些铺子是我帮姐姐管的，一间都没有我的名字。不像你呀，天天盯着他们2口子有多少铺子有多少钱。王秀琴，你不如索性就叫王某产。喂，你，哎，大爸爸，好啊，我还不知道你什么心态吗？这下真吵起来了，怎么办呢？你自己没有家，就想霸占我们的家。你自己嫁不出去，这是你自作自受啊！你死去的老爸也很公道啊，临死之前家产也分3份，大姐1份，你1份，阿波1份。是你呀，有眼无珠啊，跟一个坏医生交往，鬼迷心窍的迷了下去。好了，注意全部的财产、铺子、金钱全都让人给迷走了。说句不好听的，你让人财色兼收，与人无尤啊！哼，你自己让人给骗光了，就别来打你大姐的主意。阿琴呐，你说这些干什么？不能说，说对不起，说对不起啊！说什么对不起啊？我对他不知道多好呢，我不像那些人呐，这么以怨报德。你问问他，这么多年来，我给他介绍了多少个好男人呐？啊，财季呀、嘉华、华标，一个个都是正正经经的好男人。是有人呐，心高气傲，眼睛长到后脑勺上了。拜托，你就检讨一下你自己吧，一天到晚的老是绷着个脸，男人看见你呀，都扭头走了。志欢，你们呐，以后别叫她丽姨了，就叫她老姑娘吧。真是个老姑娘。哎呀，小甘呐，都少说一句吧。阿丽，阿丽，你别走那么快呀！喂，有事慢慢说。喂，你知道阿琴那张嘴了？喂，等等我，等等，喂，这，
大豹这次麻烦了，还说取车吧。喂，阿丽，你干什么呀？你别吓唬我！哎呀，整件事都怪我太糊涂，是我太糊涂，行了吧？姐夫，我知道这件事不关你的事，我没怪你，你别误会。喂，我没有误会啊！阿丽呀，你听我说，30年前要不是你帮我，这个家早已经散了。你现在何必跟他一般见识呢？你千万不要搬走啊！你一定要留在这里。你让我出去静一静，大姐回来我会跟她解释的。31间铺子的租约都在这儿，我现在交给你，省得有人说我爸的这些事。我不要，我说什么也不会收的。里面的文件很重要的，明天开始我就不回店里了，你就当我放大假吧。我现在走了，省得看见那个人心里不舒服。喂，阿丽，你听我说，阿丽呀，你别这么冲动啊，万事都有商量，你干什么弄得要走呢？你别走啊！丽姨，你去哪儿？哎呀，你不给我面子，你就当给你外甥面子，我求你别走，行不行啊？是啊，来，别走了啊！丽姨，你别走，你走了大豹就麻烦了。丽姨，别走啊！丽姨，搞什么？怎么会这样？哎，这是外行人看相，没事找事。哼，叫你别搞了，搞什么怀柔政策，要用什么水去救火？哎，结果弄得用煤油救火，3级火变4级火。哎呀，别说这些了，你说该怎么办好呢？真是烦死人了，这是。不过呢，也不需要那么烦。你也知道，女人的是茶杯里的风波嘛，没一点风波的话，又怎么能成一个家呢？嘿嘿，放心吧，等大干回来之后，哈哈，有他在，还不化痰止咳。到时候他只要左眼瞪瞪丽姨，右眼瞟瞟小甘，他们俩还不马上举白旗投降？哈哈，我们就鸣金收兵，以后别再惹事了，行不行啊？丽姨呢，请了2个星期长假，大家有什么要签的单，全都交给我就行了。怎么没听丽姐说过？是啊，那她也很久都没放过假了，就算铁人也要充电啊。回去做事了。哦。你爸找你，你外婆找你，你外公找你。喂，我是雪白白，我有很重要的事找你。你现在哪里？我也有事找你啊。你那个金兰姐妹常在心，真是个大麻烦。我现在就是为了常在心的事要找你。哎呦，那正好，不如出来见个面吧。我有很多她私人的财产要交给你的。我就约你在我家村口的那间露天茶座等。哎，还是不要了，我还是见完你再回家。1个钟头之后见吧。哦，现在的女孩子这么没礼貌啊，真是不怎么样。你来了就好了，那麻烦你把这些东西还给你的好姐妹常在心。回乡卡、八达通现金券、干贝也给你了。法律书，你拿他的书，他怎么上学？他怎么温习？发生什么事了？你快说。不说行不行啊？免得他待会儿又说我到处说他。说啊，该死的！哇，你这么凶干什么？发脾气的应该是我才对。我认识你朋友才多久啊？他就来向我借3万块。还说的跟10万火急似的，弄得我左提款右提款，给他提出来3万块，我自己也透支了。一转脸他去赌球，哎呀，跑快一点！哎呀，快踩下去！哎呀，后面有鬼啊！我借给他3万块这么多，他拿去只毒瘾。女孩子家这么好赌，真的要扣分啊！他脾气也不好，我舅舅才说了他2句嘛，他就发脾气，把这2袋子拿来了，差点连家里的马桶也搬过来啊！所以其实呢，说句老实话。我真的不赞成志新再跟他玩了，跟这种人一起玩，早晚会学坏的。现在最坏的人是你。怎么你们女人这么野蛮，这么喜欢扭曲事实啊？我是受害人，我哪儿坏了？哼！我一下飞机就听到在新一大堆留言，你自己听听，你怎么错怪他了？救命啊，水白白！你什么时候才回来啊？我好惨啊！前2天我哥突然不见了，我怎么都找不到他。后来财务公司的人来追债，我才知道他的店又结业了。他欠了人家3万块啊！他们逼我还，还追上律师行，结果老板把我解雇了。我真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我真的怕他们下次来泼红油漆，吓坏我爸爸。
第2段。水拜拜，水拜拜，事情搞定了。幸好知行他大哥还可以，他帮我。原来他不止还可以，还是个大好人呢。问也不问就借了3万块给我，还答应我不跟别人说。我现在总算放心了。还有，水拜拜，又是我，你怎么还不回来啊？原来3万块不够还财务公司那笔账啊。他们说那笔账过期了，要加息，比我多还6000块。我不知道上哪儿去找6000块给他，难道还去找还可以啊？他已经帮我很多了，我不可以再给他添麻烦。我听人家说今天切尔西对巴塞，切尔西一定赢啊。我也不知道是这样。哼，你还有很多不知道呢。水拜拜，你不要再刷这么多卡买这么多衣服了。原来欠人钱真的很惨。那个还可以到处说我骗他钱，我真的觉得很丢人。我怕小 Q 吵到我爸爸，我带他出去，他舅舅就说我装可爱到处骗钱，还说我这么贪钱，不如去做流莺，跟那些北嫂抢生意。我长这么大也没让人这么说过。唐志安，你过不过分呢？你还是不是人呢？这种话你都说得出来？常在新读法律的，他将来要做律师，你叫他去跟北嫂抢生意，他的命不好，他本来大有前途的，但是有个这么坏的大哥，整天害他，害完他一次又一次。他大哥到底什么事啊？他大哥厉害了，商业奇才嘛。我想他就快50岁的人了，都没上过1天班，整天老想着发财，每天都在想什么发财大计。前些日子说人口老化，流行怀旧，就开了一间舞社，教人跳叉叉，跳着跳着还不是没钱赚，还欠了人家30万。不是吧？这怎么行啊？还有更糟糕的呢。后来他说什么香港出生率是全世界最低的，只有什么0.9%，所以人们不喜欢生孩子，喜欢养宠物，开宠物连锁店一定行。之后怎么样？不是又亏了50万？小 Q 啊，就是他大哥开的那间宠物连锁店留下的大麻烦，不又要在心养？你居然还说他抱着一只猫到处装可爱，你以为在心他想啊？那我真的不知道吗？他大哥现在又怎么了？这次更厉害了，我保证你绞尽脑汁都想不到啊！他说现在香港有10几万的费用，比公务员还多。如果开一间卖菲律宾货的店铺，一定赚大钱。结果怎么样？下场还不是又结业又要在新帮他还债？在新这么多年来，把辛辛苦苦赚的钱还有奖学金，全都给他大哥还债了。要不然在新怎么会到现在还没有毕业？不过这还不算惨，最惨的就是遇上你了。你是不是男人呢？我真没见过你这么可恶的男人，这么没有口德。你要不就别借，你借了就不要到处说嘛。早知道是这样啊，在新找这里任何一个人借也比跟你借好。水拜拜，对不起，我随便跟舅舅发牢骚，我不是存心的。我不管你是存心还是故意的，我只知道我现在怎么打电话都找不到他，我真的很担心他。是这里了，如果这里也找不到，我真不知道可以去哪儿找他了。刚才学校找不到，在家里应该找到吧？干什么？他不是住806呢，就是住805。那敲门问一问。好。找哪位啊？请问有没有一位常在新小姐住在这里？没有这个人。他会不会住在对面呢？对面那间没人住。那这一层呢？你知不知道他是不是住在这层啊？没有听过。打扰了，不好意思啊。喂，他到底是不是住在这里啊？你会不会记错了？当然没错，8楼嘛。他哥哥说过，发好彩头，一定不会记错。那每一座大厦都有8楼啊，你怎么知道是这座啊？那怎么办呢？怎么办？叫他啊！常在新，常在新，常在新啊！常在新呐！你在哪里呀？你在哪里呀？常在新，常在新，你出来啊！你出来呀！他到底去哪儿了？不可能几天都不接电话吧？那也没办法了，已经找了这么半天了，今天到此为止。你有什么消息马上通知我。这2包东西怎么办呢？你现在给我，我也不能给他。还有这2包东西，他说给你当还债的嘛，你自己亲手交给他吧。那好吧，我先保管着，保持联络啊。我走那边。还债。
什么还了？常在新还钱了。我刚才查存款，户头里多了1000多块，今天下午还没有呢，应该是这2、3个钟头的事情。那也就是说，在新应该没事。啊，你可以不用这么担心了，担心死我了。喂，大胖，今天店里来了很多货，你拉我出来到底干什么？哎，一早拉你出来，当然有特别任务啦。经过我连日来明察暗访，终于让我查到倪丽仪的藏身之所了。是吗？她在哪儿啊？原来她就住在我们贼一冲的那个单位啊。喂，小豹啊，倪丽仪呢，就连电话也不肯接。如果我这次去啊，再劝不了她呢，以后就有可能找不到她的踪迹。那，你口才好，脑筋快，你这次务必一定要劝你丽仪回家，知道吗？停车！干什么停车？好像是常在新呢。哎呀，别管那个贪钱妹了，现在我们家不成家了。喂，不是，她真的很像常在新呐。哎呀，我管她是常在心还是常在乎呢？我现在只想你丽仪常在家，你是不是想她不在家常在外啊？那倒不是，不是就给我坐好喽。大宝，你这么突然找来，丽仪会不会不让我们进去？我做事不会那么没把握的，早就查出密码了。几楼？3。好像是1楼啊。喂，大宝，你自己的房子几楼？难道你不记得了？两位，有什么可以帮你们的？先生，我呢是来找我小姨子凌丽小姐的，她是不是住在3楼啊？1楼，是2楼。不过她今天一早拿着行李出去了。她去哪儿了？她说去南丫岛住几天。你丽仪啊，气得躲在南丫岛了，怎么办呢？真是，怎么办呢？可能丽仪想休息一下，一个人静一静呢。哎，不行，给她打个电话。喂呀，说了不要骚扰她了，你就让人家静一静吧。那这样吧，你替我发个短信给她啊，以我的文采呢，一定可以打动她的心灵。那写什么？那你就写阿丽，阿琴那个人呢是乌鸦嘴。这个鸭字怎么写？小时候叫你好好读书，你就是不用功，现在写一个字你都不会。哎，我迁就你，你写阿丽，阿琴说话呢是倔雷锤。倔雷锤不更难？虽然作文我不行，但是文采这种事，不是应该用白话文的吗？你懂什么呀？俗话说得好啊，我手写我口，那才叫传神呢。这样吧，你不会写那个字吗？写同音字也行了。倔就是倔雷锤的倔，雷就是倔雷锤的雷，锤就是倔雷锤的锤。你妈找你，你爸找你，你外婆找你，你外公找你，你奶奶找你，你爷爷找你。阿丽这么快就感受到我的文采了？不是丽仪的电话号码啊。嘿，你们俩怎么了？看到我们吓一跳，就像见了鬼一样。对。当然了，你们2个这么漂亮的鬼还不惊艳呐？2个艳鬼出现英国，小心引起骚乱呐！抱抱，我跟妈咪现在在百货公司 shopping 啊，我们选了一件衣服，想送给你，看看好不好看？怎么样，喜不喜欢？喜欢，喜欢。阿琴不在你身边啊？她不是很喜欢皮大衣吗？我买了1件给她呀。不在，不过大干你选的呢，她一定喜欢。是，妈咪啊，你们看学校看得怎么样？哇，这里的学校读书风气啊，真的很好。那些校园呢，又大又美。那这个傻丫头啊，看得舍不得走了。对了，早知道你跟阿琴也跟我们一起来了，你们俩看到啊，也一定会喜欢的。哎，早知道就跟你们一起去了。你说什么？对了，妈咪，有没有跟阿丽通过电话？有啊，刚刚才通完呢。她有没有跟你说过什么？没什么特别的，怎么了？没什么特别，随便问问嘛。妈咪啊，我们还有很多东西要买，晚上再说吧。你看看，你女儿的购物狂发作了。不跟你们说了，我晚一点再打给你。拜拜。拜拜，阿琴呐，拜拜。听妈咪话啊，拜拜。哇，出来很久了，我们走吧，我们去那边坐计程车。
大豹，你怎么还不走啊？我不回去。我一天想不出办法搞好这个家，我就一天不回去。那你坐在这里也没用啊。哦，你以为邓神可以给你办法？哦，小宝，我没空跟你说笑啊。听没听见妈咪说的？看看妈咪这个人，心胸多广阔，多大方，一点也没把我们旅行那件事记在心上，还这么惦记我跟阿琴，还想着给我们买衣服，看见风景美，还想跟我们一起去。还有你丽姨，她自己再怎么生气都好，心里有多不开心也好，半句都没跟她大姐说呀。这个我明白。你不明白，她们姐妹俩这么做为什么？就是为了这个家和和睦睦，大家开开心心。所以我一定要在你妈咪回来之前搞好这个家。大哥，到底哪把钥匙才是啊？等我回来再说吧。啊，还等你回来？明天1号了，业主说再不搬走那些货要再交1个月租。我现在穷死了，我连手机也卖了。我现在这部手机都是跟隔壁老板借的，我为了帮你还债，又欠人家3万块，还让人到处说我骗钱。现在全上环的人都知道，我哪还有钱帮你交租啊？大哥怎么会叫你交租呢？你一把一把的是吧？开了门进去呢，里面的货呢值几万块的，我装好箱子了，你随便拿去黄河巷广场去卖，够你还钱有富裕了，记得有钱给爸爸。算了，别再浪费别人的电话费了，你叫我没把事就没把事吧，拜拜啊！哇，还说已经装好箱了，留下这么多让我收拾，气死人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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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谁人无功于心计的理由？平凡人生，天真过后要怎么走？如何从委曲中